台湾球场时间，首先先关注大陆解放军在昨天，也就是九号晚间，在微博释出一段军演的画面。除了有战机、战舰环绕台湾来军演之外，还搭配了歌曲《我的战机绕着宝岛飞》，宣示意味相当浓厚。我的战舰绕着宝岛飞，捎来故乡的思念，轻声唤你归。我的战舰绕着宝岛飞，绕着宝岛飞，把那朵亲爱的云塞进我心扉。解放军长达三分多钟的影片集结了战机战舰的演训画面，更有台湾多地的景点，包括了日月潭，还有中央山脉，还有台北101。不过影片当中并未说明这个画面到底是何时拍摄。那么面对台海情势不断升温，北京政府其实近年来也是不断加强对台军事演习的力度，各国也对台海的局势呢进行了兵推演算。 CNN 在昨天九号就针对了 CSIS 在去年八月发布假如解放军在2026年入侵台湾的兵推演算报告，做出了相关的报道。CNS 在报道中呢，是显示了美军他们将会惨胜，光是呢开打不到三周，就会有数千的美军阵亡，两艘的航母遭到击沉，而解放军方面呢，除了有上万人会阵亡，还会损失上百架的驱逐舰还有战机。台湾部分则是上千人死亡，驱逐舰还有巡防舰都会被击沉，水电遭到断掉，经济也会重创。而美国呢，同盟关系与美国同盟关系的日本呢，除了驻日的美军基地会被攻击，日本的自卫队也将会损失上百艘的舰艇。其实日本呢一直以来都对外表态，台湾如果有事就是日本有事。而日本的防卫智库防卫研究所的市长高桥山雄，他在八号的时候其实也提到，现在最有可能让日本陷入战火的情况就是台湾有事，也就是如果解放军犯台的时候，日本国土距离台湾较近的琉球群岛可能会遭到解放军的攻击。因为呢，当北京入侵台湾的时候，北京当局如果要为了阻止美国还有日本的自卫队来介入，可能会先采取先发制人的高风险的手段，包括了对美军及盟友采取反介入区域拒止的措施。那么这两个呢，将会分为是两种模式。第一个就是先采取先制手段，先行的摧毁琉球群岛周边的美军机场，让军机他们没有办法起飞，没有办法支援台湾。第二个模式则是解放军他们会直接夺去琉球群岛防卫较弱的岛屿，来守住战略的要地，阻挡的就是美军从日本的领土来支援台湾。高桥山雄他表示，无论是哪一种应对模式，只要台湾有事，日本势必会卷入战火，尤其是在美军基地在冲绳有基地的情况下，那么日本势必是会卷入战争。而日本的自民党副总裁麻生太郎他也呼吁，在北京如果没有要掩盖统一台湾的欲望之下，日本现在确实是要加强防卫能力，更是力挺了日本首相岸田文雄他日前推出的新安保战略三文件的政策，其中有一个条款就是增加防卫省的收税机制。麻生太郎他对此表示力挺，因为他认为呢，以现在的情势来看，增税的新制是不可避免。少なくとも防衛費の増強はやむを得ない。それに伴ってある程度増税があり得るかもしれない。いうことを含めて、私どもはこの方向で今進めつつあります。台海紧张，其实现在各国都是积极的扩张军备中，中美在陆海空的角逐战也延伸到了太空。根据日本财经新闻报道，美国将会敲定将日本的太空呢纳入美日安保条约的范围，让日本攸关侦察还有军事行动的人造卫星也可以来受到美国的保护。其实简单来说呢，就是一旦日本的领土受到攻击，美国将会出面保护日本的卫星，也将它是保护在这个里面的条款。日本和美国计划是在本周三呢就会和举行一个外交部长2+2的安全会议，其中就是要将这个条款是列入联合的声明。日本首相岸田文雄他和美国总统拜登在两天后的会谈也
将会计划安排那这一次的高峰会的联合声明里。那么大国太空角力赛呢正义激烈，而在英国富豪的布兰森旗下的维珍轨道公司也首度进行了国际发射的任务，一架改良型的波音747呢喷射机是从英格兰的纽奎港的康瓦尔航太港来起飞。那么这架飞机呢是搭载发射者的一号火箭，要把9颗卫星送上轨道，但是随后却宣告计划失败。其实英国这项太空发射计划呢之前创下了很多先例，包括了维珍轨道首次的国际任务，首次从英国的本土进行发射等。原本这个卫星是计划于军民两用的这个用途，可以来增强英国在太空的快速反应能力，但是这次因为飞行途中发生了故障宣告计划失败。 It appears that Launch One has suffered an anomaly which will prevent us from making orbit for this mission. We are looking at the information and data that we have gotten.在印尼的唐尼巴群岛附近海域凌晨发生了规模 7.6 的强震，震源深度 95.2 公里，就连远在澳洲的达尔文都有感，甚至地震之后一度还发布了海啸警报，幸好没有重大伤亡。建筑物剧烈摇晃，玻璃饮料也不断的碰撞，发出巨大声响。印尼塔林巴群岛附近海域，当地时间10号凌晨发生瑞士规模7.6强震，民众全吓得跑到屋外避难。这起强震连远在澳洲达尔文都有感，民众表示这可是当地十几年来感受最强烈的地震。哦，超夸张的。这个有7级了吧？印尼当局在地震发生之后一度发布了海啸警报，随后解除警报。强震过后还传出了多起余震，最强的震度达到5.5，许多建筑物受到了轻度到中度的毁损。另外，美国加州北部近日接连遭受了狂风暴雨侵袭，当地时间9号凌晨还有12万多户停电，许多车子被大水淹到只剩下车顶，陆续压倒了房屋以及汽车。总统拜登已经批准加州进入紧急状态，以应对即将到来的新一波暴风雨威胁。10 days, 12 people have lost their lives. These floods are deadly. 印度最近温度降到了摄氏3.8度，低温导致空污问题更加的恶化，陆空交通一团乱，除了飞机航班取消，就连火车也有40多个班次延误。火车站挤满人潮，大家都包着毛毯保暖，不知何时才能够顺利的搭上车。记者综合报道。好，来看到在大陆防疫解封了，也带动了返乡人潮，春运首日全国旅客就超过了3000万，跟去年在同期有暴增40%这么多。还有北京呢，涌现人潮，大家就要来换护照，太久没出国了，护照过期，但是出入境的航班量只有疫情前的9%，就连要买机票都是抢过头。大陆防疫解封，民众疯出国，北京公安局涌现人潮，许多人都排队申请换发护照。玩去啊！玩去！欧洲啊，非洲啊！但不止换护照，就连机票都要抢破头，因为出境航班量总计245班，只有4年前的9%。解封也让染疫人数大暴增。据统计，拥有近亿人口的河南，全省感染率已近90%，以人口计算，约有9000万人感染新冠。而上海新冠急诊人数也维持高峰，以当地的崇仁医院为例，单日最多超过2000人次，是以往的3倍。我说，那你过来，明天我请你喝一个莲花清瘟的咖啡，就随便做了一张，就贴在那个杯底上。上海市面上竟然在卖莲花清瘟咖啡，原来是店家蹭热度贴上了感冒药标签当商品贩售，就怕让消费者误解，店家已遭当局立案调查。而防疫降级也带动返乡潮，许多人也暌违3年，首度在春节回家团圆。7号春运首日，铁路、公路及航空旅客人次达到了3473.6万人，较去年同期增加了38.9%。但若到印度玩，千万要小心，因为当局抽验了300件阳性检体，结果基因定序显示 ，Omicron 所有的亚变异株及它们的分支都已出现在印度社区。据国际旅客抽检，病毒则以 XBB、BQ.1.1 及 BF.7.4.1为主。记者综合报道。好，日本呢，新年重头戏福男旗袍大赛受了疫情影响，暌违了3年再登场。5000人报名，只有200个人能够幸运的挤进决赛。清晨一大早6点一到，神社大门一开，大家往前冲，看谁能够最快的抵达正殿，就能够成为带来幸运的福男。今年的福男是一名22岁棒球社出身的男大生。好，他在
跑了230公尺，率先抵达了主殿。在关注是俄军的炮火猛攻乌东，第二大城哈尔科夫东南边的村落遭到了飞弹的袭击，造成2死4伤。而至于在战情最激烈的哈赫姆特，具有地下城市网络，能够容纳大批的士兵跟战车，俄军是苦攻了5个月，还是没有办法拿下。乌克兰东部战情激烈，位于哈尔科夫东南方的村落商店区遭到俄军飞弹攻击，造成2死4伤。一名10岁女孩从瓦砾堆里被抱出来，表情惊魂未定。Женщина, я ж поняла, так погибла, наверное, дуже жалко. Їх тільки утром бачила, не приходили.顿内茨克州巴赫穆特受俄军猛攻整整5个月，仍无法拿下。乌军无人机展现精准打击能力，空投弹药一发进洞，直接炸掉俄军。由于巴赫穆特拥有地下城，包含矿山和超过160公里长的地下隧道，可以容纳大批士兵、战机和坦克。一旦失守，恐怕后果惨重。目前乌军已调派更多兵力，欧美各国也增加军援。美国追加30.75亿美元的军援，其中海麻雀防空飞弹是船舰的对空防御武器，乌克兰缺少发射器，索性把海麻雀安装到俄国制的山毛榉防空系统中，形成特殊的混血武器。传出英国也在考虑提供乌军挑战者2型战车，如果成真，英国将会成为第一个提供乌克兰主力战车的西方国家。法国援助的 Bonus 反战车炮弹开始投入乌克兰战场，透过热成像来寻找和打击俄军装甲，一枚炮弹就能摧毁2辆坦克，号称一发绝杀的高科技精准炮弹，渴望为乌军提供强大火力。记者综合报道。